贤姐姐的 AI 分身来了，不用挂我的号，就能通过线上和我语音或者文字沟通哦，可以提问我任何皮肤病与性病的知识哦，都能获得专业的解答，而且声音跟我的原声一模一样哦。现在就给大家来操作演示一下，打开抖音，放大镜，搜索贤姐姐医生，点击头像就可以互动了，可以语音对话，也可以文字聊天。你只能问皮肤性病类的知识，你要是问贤姐姐有没有结婚，有没有孩子，她是不会告诉你的。我们可以随便问一个皮肤科相关的问题，比如贤姐姐身上长湿疹怎么办？保持皮肤清洁，使用温和无刺激的清洁产品，避免过度清洁损害皮肤屏障。神奇吧？以后贤姐可以24小时和你互动哦。不得不感叹科技的力量太强大了。